哎，各位同学们，大家好，嗨，我是潘老师，他是 Mountain， 这个是呢，安吉丽娜·裘娜。Angelina 很难讲哎，很难讲，音节太多了，讲简单一点好不好？叫安安，好，安安，潘肉底高山峰，对，安安成人纸尿布现在是非常畅销的。OK， 来，我跟你说，然后当然知道，因为我的朋友都有在用，好不好？现在我们在哪里？我们现在在哪里？我们现在在一个很特别的地方，今天是一个非常这个特别的难得一个机会，我们在什么 Toyota 的一个特别的什么新落成的。一家健身中心，北投国都的健身房，Sky Fitness， 完全对，它叫做这个健身房的名字叫做 Sky Fitness， 好不好？那大家应该都熟悉。我跟你说，它的差别好处在什么地方？就是很多人随时随地你都可以来，尤其在这段时间，它不光只是只有车友哦。对，我们住在旁边的老百姓，所有的亲戚好朋友，你只要是在这附近的。你都可以完全免费来，它现在是对外开放，对，只要你想要健身，那或者是你刚好来维修车辆，那就有别的选择了，对，你不用坐下来喝咖啡或看报纸或是玩手机，你可以动一动，是不是这样？我觉得，我觉得发现投资者现在也这样，好像已经完全就是为了大家设想，给大家一个非常好的去处，包括就算是你没有办法，你不是来这边修车子，不是来这边保养车子，你都可以进来，就等于使用这个对，使用这个全新的健身房。我现在要跟大家讲一件事情呢，就是来了，只要分享我们的直播，然后 tag 一位你的好友，就有机会可以抽到 Toyota 提供的飞利浦荷兰制水。好，我看一下那个大字报，谢谢。哦，对，哦，对对对，飞利浦荷兰制水洗三刀头电弧刀，我再一次哦。好，对。飞利浦荷兰制水洗三刀头电弧刀，反正我跟你讲，反正就是一个电弧刀，没错。所以只要分享一下你的影片，分享这个直播，然后加 tag 一位好友，就会有机会可以抽出五位，可以获得这个电弧刀。电弧刀，这个电弧刀你平常有在用吗？我没有，没有，对不对？可以送给爸爸，可以送给爸爸。其实这个是非常好，因为我自己本身就是这个电弧刀，感觉Mountain哥很想要。其实它旁边还可以这个，加强它的马力，像 Mountain 这种弧度。等一下，怎么样？我觉得你会真的刮上，因为我也想要直接刮一刮，因为它是会联系。Toyota TV 不是只有今天这个直播，在接下来八月份每个礼拜四呢都有精彩的直播内容。对，我们是第一炮。对，那我们今天当然是要跟大家介绍一些不太一样的东西。那除了我们跟大家分享Toyota今天为我们设计的这种健身房之外，那当然我们要在这个地方做任何的运动之前，那你势必要做一点暖身的运动。你知道，其实你平常你们有没有上健身房的习惯？有，对不对？你也有吗？有。我上礼拜我一个朋友就告诉我说，潘老师，你觉得上健身房到底好不好？其实应该这样说，我那个朋友呢，他去健身房花了三个月，缴了三个月月费，后来没有钱吃饭，他就瘦了5公斤了。你说健身房好不好？月费好贵哦，太好了嘛，那是你开的教室，对不对？跟我没有关系，好不好？所以说，其实我们要让自己维持在一个非常健康的体态，你就一定要来健身房走一走。当然，没错，要进到我们的范围之内，那我们要做什么呢？我们要做什么？我们当然要这个，要在进健身房之前，要在运动之前，你应该做些什么运动？先喝水。喝水干什么？我们要先暖身。没有，你刚刚明明在蕊的时候就跟我讲说要。所以我就跟你说，在台前蕊跟台后蕊是不太一样的。不一样。那我们要暖身，暖身要怎么做呢？暖身其实很简单。跟着潘老师走。对，你要走去哪里？当然是走到这边。你以为我走到北投去泡温泉吗？冷气真的是很冷。各位同学，我们现在是在北投，非常好的地方，北投的 Toyota。所以是欢迎你来，好不好？先不要急，当我叫你放音乐的时候，你可以再放音乐。因为这个时候他们都没有准备好，我们也都没有准备好，没有关系，没有关系。跟着潘老师动一动，来，肩膀跟着老师动一动，好，放松，放松，好难哦，哇，好难，对不对？好难，就往北走一点哈。Come on， 跟着我的拍子哦。1, 2, 3, 4。哦，很好，哇，得乱七八糟，过几拜，这样你就难了。香蕉，你个麻辣，很好，再一次。Here we go。啊，有腰修嘞！我们一看就知道这两个同学平常到底是在干什么呢？干什么呢？请你跟我这样做，跟我这样做，来，并开，手在哪里？并开，安杰丽娜裘丽啊，并开，这位先生，你是不是要把二哥的梳洗赶快送上去？请你跟我这样做。那么观世音，那么南无菩提，再一次。好难哦。观世音，
过一摆，过一摆，看到鬼就赛。Here we go, here we go。哎呀，怎么那么难看？还有没有？还有没有？还有还有还有，请你跟我这样做的，跟我这样做，后脚，后脚。哎呀，总要对一样嘛。高山峰先生，有有，我先动了。二周了，沙西米要不要先送 ？Come on， 安吉丽娜球力我有看到哦，手脚不协调，还在偷，超不协调。换了左脚，换右脚，左脚，右脚，左脚，右脚，一脚两个乱七八糟，过去拜，过去拜，过去拜 ，Here we go， Here we go， Here we go， 快点跪，快点跪，大家赛，过去拜，过去拜，过去拜，请你跟我这样做，跟我这样做。这个动作你再做错，你就活不了了。这很难的。那么难，猫不得管谁。Here we go, here we go。拍拍手。摆个 pose。结束了是不是？是不是有 feel 了吧？不是，嗯，这是 Toyota TV， 这不是超度 TV。我跟你讲 ，Toyota TV 就是要让大家知道，在健康的 Toyota 范围之内，你应该做些什么样运动。什么叫健康的 Toyota 范围之内？就是不要乱主持。不是，因为它就是特别为我们设计一个健康的活动，一个空间，好不好？感觉怎么样？我觉得很难呢、欸。很难是吧？手脚不协调的人没办法玩这种。好，我跟你讲，很难，难度很难，没有关系，你就往北走一点。哦，他就不难了。OK， 好好主持哦。而且为什么你们会越跳越后面？为什么？哎、欸，对耶，刚刚有理你呀、啊。不是，我跟你讲，各位观众朋友，我们这个运动员非常忌讳，尤其是在我们有氧这个范围之内、嗯，我们非常忌讳就是往后。为什么？为什么？因为往后的日子不好过，懒头了，对不对？好不好？不要往后，你尽量尽量往前，对不对？而且我觉得，我不知道为什么，其实你怎么一点点拍子都跟不上。汪仔，你平常不是有去健身房吗？我跟你说，你这个有氧真的很累的，这样很累吗？我跟你，我知道你是专做有氧的，所以我知道这个太累了。心肺很重要。对啊，如果前面有这个潘老师的同学，我相信他们做得很好的，对，真的。你不是也是吗？但我不是，我是你的学生，没有出现过，对不对？对。欸、我跟你讲啊，其实运动是非常重要的。你看，在这么好的一间教室里面，你能够有这么漂亮的地方，为什么不好好把握呢？没错，对不对？而且环境很好又干净。你这辈子唯一做错的一件事情就是没有来上过我的课。那老师要让我去上你的课吗？对，好不好？就不会上你喝水干什么东西？我跟你说，我们那个只有喝水喝。你现在是不是很想喝水？是啊，你看，我们都来这边运动，你看弄得跟包粽子一样，何必呢？那么接下来。接下来暖身完了、欸，那你势必要一些所谓的肌力训练、嗯。但是你在这个健身房里面呢，我觉得，我们的肌力训练，也就是所谓的核心是非常重要的。腹部核心，哎，核心在什么地方？核心是在这边啊。很好，核心在哪里？这里啊，这里啊，这里、啊，这里，这里，这里啊，这里的、啊。好，腹部核心有分腹直肌跟腹内外斜肌，也就是两边，好吧？来，这个时候我们要往前走了。我要粉红色的。我觉得，我们今天是一路为你介绍这个完全不同样的感觉。不同样什么感觉呢？好比说，现在我们这个瑜伽垫，大家都累了，刚刚都跳的都差不多了。那利用这个瑜伽垫，我们能做什么呢？躺平睡觉。当然，瑜伽垫放好，他们平躺了之后，我们唯一要做的一件事情就是鞠躬。哎，很好，哎。今天是一个好日子哦。哎、欸，我跟你说啊、欸，你跟我说的，你不要跟我说。有什么项目啊？你找那个安吉丽娜，安吉丽娜示范。安吉丽娜示范。那请问你是？我在旁边那个就是看什么？还是你要把二周的生影片先送一下？对，不是，他叫安安，对不对？安安，对不对？安安，你好，给亏吗？我要跟你回家。只有你回家。脸消哎，大家都来练，来练，对不对？好，那我们大家都知道，其实来健身房通常都是练什么东西呢？练健身房可以练很多东西啊，但我们现在要做的应该就是练我们的核心。核心，我们健身房从来不练核心，我们都练爱，是不是？哎呀，对不对？大家还有没有？而且我觉得核心就是对女生，不过我觉得是对每一个人来说都很重要，因为它其实牵涉到很多我们日常的一些站姿啊。其实我们刚才讲过说，就是我们刚才前面那是有氧，对不对？对，现在是肌力。所以肌力是非常重要，有氧通常很多老师问我说，老师到底是要先有氧呢，还是要先重训，还是先肌力？其实每一个人一个人的体质不同 ，maybe 老潘老师会先告诉你先有氧，但也有人会告诉你说先重训。你只要喜欢你自己选择的，其实都可以。但是
很重要。我常常在路上都会被人家问，老师老师有什么方法我可以不用节食，我也不用这个特别的去吃不该吃哪些东西，然后我运动又少，然后最快的燃脂方法到底是什么？所以老师，你现在要真的有这个方法，你现在要教给我们就是有核心强化，不是那是不是跟那个一点关系没有？最有效的燃脂方法就是火化。哎，对，好不好？就这样。我刚刚想要告诉今天直播的朋友们，因为今天刚刚在，然后潘若迪也在，你们观看直播有什么想要见识的问题，可以尽量的问他们这两位老师。好，两个人都在说废话，对，都是废话。没有，我跟你讲，我不是，我没有在说废话，我一直想要讲，我想要讲的东西，老师一直在讲。好，那我看你可以讲出来。来来来，核心，好了，来。没有，我要先强调核心。核心强化这个东西就像是 Toyota 的 TNGA 的功能，哎呦，没错，它其实呢就是像我们在做棒式一样，它就是会可以让它的重心比较低，就比较不会有摇晃。那我们稳定我们核心之后呢，其实有很多动作就比较不容易受伤。心底盘，我跟你讲，我不是来冷消微的。光说不练假把戏，这个时候来，两个都趴在那边。我告诉你什么叫核心，好不好？待会老师再补你们一下。哎呦，来，这个是连趴下去的同时，这个姿势，这个棒式现在很流行。你要跟大家讲说，到底什么是最基本、最标准的动作 ？OK， 好，来，你们先每一个人做不同样的。比如说 ，Mountain 要做像是浮力挺身，哎，像做一下浮力挺身。来，安安做的是棒式，好，棒式同时，对，没有错。你看我们的身体 hold 住，也就是用你核心的力量。你肚子的力量来 hold 住它，让自己身体保持平衡。这个时候身体不能抖，你可不可以再弯一点，像是啊？而且很好，开始抖了。对，会抖啊，没有会抖的。他才刚下去就开始抖。我先问他，你要抖到什么时候？你要不要抖到下礼拜二？我会抖到你叫我起来。这个时候是身上有水，是有一瓶水，是多么痛苦的事情哈！没事，要增加那样。你看看人家，完全都没有。好。这就是训练我们的腹部的核心，好不好？就是我们的核心，核心是非常重要的。大家在家里可以慢慢的练习，但是一次时间不要太长，好不好？以这样的方式，所以我可以休息了，是不是？当然可以，当然可以，好吧？哎，请问先生，你要不要躺在那边睡一下？我有几根头发掉了。这个就是所谓我们所谓的一个棒式的一个运动。但是潘老师现在，我跟你讲，我说今天是因为 Toyota 特别为我们这个设计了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健身房，我今天一定要教你们一个完全不一样的。我们现场马上就可以做，你不用，你在旁边看就好，因为我知道你一定没办法。哎，这套我们刚没有。哎，这套没有，来来，安跟我一起这样做，安坐下，安的脚在那边，脚在那边，很好，好，手扶着，好，手扶着身体，支撑着身体，好，我走上，你走下，我抬起来，你在下面，对，很好，再一次，哦，有没有，哎，这又是核心了。这个核心比刚才那个核心好玩多了，对不对？是不是？我们俩划着船儿，彩虹铃啊，彩虹铃。好，这个时候你在上，我在下，啊，很好。然后绕圈，我在上，你在下。对对对对，你绕圈。那你干嘛？你抬那么高？你绕圈，赶快绕。对，绕圈。哎，对。注意到一件很重要的事情。哎，什么事情？Angelina 膝盖有弯，膝盖没有啊，她的腿比较短，是我对，你香蕉你个爸爸，好的，这个时候放松啊，上手弄姿，请面带微笑，哎，对，有没有？今天特别奉送了，大奉送，真的，对不对？今天观看我们直播的观众很好，我们今天一定要让观众朋友知道，其实我们可以做一些两个人的互动，对不对？运动其实可以做两个人互动，夫妻、情侣、朋友都可以一起。对，当你进到健身房之后，那当然重点来了，就是我们必须要去了解每一个器材。潘老师的书里面曾经跟大家介绍过，男人的心房四宝啊，男人、女人的心房四宝，男人的肌房四宝。所谓肌房四宝是哪四宝？哪四宝？二头宝、二头肌、哎，胸肌、大奶宝，好不好？肚子、腹肌、哎，吃到饱，哦，吃到对，哎，三角宝。好，这三个地方，这四个地方是非常重要。女人的心房四小，心里面最希望小的四个地方。小，你说心眼小，你不要乱讲。肚子、大腿、屁股、手背，你在想什么？排胎没礼貌，好不好？好，接下来我们要做的是蝴蝶袖的训练肌。其实这个很简单，我们平常在蝴蝶袖，哎，当然，那女生根本就超需要。No， 蝴蝶训练肌它是跟胸大肌是有关。你可以看它上面不是有那个牌子吗？你不是看得很清楚吗？它告诉你训练哪个地位，你可以看，有眼睛不会看吗？蝴蝶肌其实很简单，当你把手放到这边的同时，重点来了，你的重量绝对不要太重，很轻松的往里面，对，往里面，这个时候要往内。对，手尽量往内，重量不要太重。原因是因为，如果你想让你的胸大肌变得非常的大，你重量可以做多，可以做重一点。但是如果你想要维持你的腹肌，不维持你的胸肌，你的重量就可以轻一点，但是组数做多一点。重点是一定要往内，
知不知道为什么要往内？为什么？因为往内互打不用钱。哦。往外每分钟是1.5元。等一下。好吗？你同时要当潘若迪跟沈玉玲，你好累。真的、哦。你应该领双份酬了。我就说嘛。对。没办法，那个老板黄文馨给的钱价实在太少了，我实在是没办法。讲一些私人的事情。真的吗？好 ，OK。好，这个时候胸大肌大家就应该练习。其实这个是非常重要的啊。这个时候我们请谁来示范一下呢？我。你吗？我。你吗？这种事情你要示范。好，来示范，示范，好，示范，对。先生，先生。先生，这个地方不是骑马的哈，哦，好不好？不是这样，骑马不是在，骑马是在后里，一定要振作，对，所以记得骑马是在后里啊。我说后里，你说马，后里马，后里是后里马的，好来，后里马来，哦，对对对，来往内，对往内，哦，很好很好，有时候重量哦，有我看到你在流汗了，对对对对对，其实那个汗是从刚才一开始流到现在，不是，我是觉得你也知道这个。各位朋友，一边看目前一边跟我们运动啦。对，目前正是这个大热大热天的时候。嗯啊，而且其实在家有一些小哑铃器材也可以这样做的。对对对对，甚至你可以用一个保特瓶加水都可以这样做。哦、哇，好不好？好，天气这么热，还要把头包成这个样，难怪他流汗流成这个样子。好，这就是我们的胸大肌练习的，好不好？辅助器。Thank you。好吧，接下来不得了了。这里的机械全部都是新的。当然，这健身房好像还没开始，当然是新的嘛。但是已经要开放了啦。刚才已经讲了一个半天，你怎么有新的地方换一个旧的机器？我们抢先报嘛。抢先报。想不想喝一口水？不想。好了，那接下来我们要介绍另外一个机器。哦，刚才我们做过，刚才我们做的是老师，老师，哎，老师，你很有意思，你可不可以先来介绍这一台？你觉得这一台啊？对，你喜欢这一台是吧？我觉得好。刚才我说过了，好，那个这一台不是胸部推挤啊，这一台就是这个。二头肌训练机哈，这是二头的训练机，胸部推起是后面那一台啊，不用急。好，你看看，我说过我们的二头是非常重要的，男人要有二头，女人也要小二头，就是让他线手臂的线条。你的二头会抖动吗？二头会抖动啊。二头怎么抖？二头为什么抖动？去你抖一次给我看。我有其他头会抖被电了。我那可是我其他头会抖啊。哦，好不好？怎么练成这样？哦，这个叫胸头。怎么样？怎么样我有，因为我有胸器。怎么样练成这样？刚才我说过，刚才你训练的那个东西就是我们的长辈肌。哦。我们训练长辈。请你不要把手放到这个位置。男生女生都可以用吗？你不要随便侵犯我的长辈。女生会不会变成金刚芭比？不会，不会。哪有女生哪有那么好练啊走开！好了，讲话摸他胸肌，他就一直动给你。接下来，那我现在可以别弄吗？啊、再一次，不要这样，没有礼貌。讨厌。好，二头，二头，二头。我看一下，训练一下二头。好，我们在做这个的时候，同时，非常的非常的重要，也就是你可以很轻松，但是我说过，你的重量一定不要重。所以在做的同时，身体尽量往前倾，然后手背呢尽量的伸直。好，这个时候我来安安来示范一下。不是他吗？他要，怎么又是他？不要，都是你一个人玩嘛。我要，我不要给你，我不要，你走开。来，对，对嘛，是不是？厉害了。等下，这个时候是女生的话，我们基本上她的重量就不能太重，好不好？不能太重，轻松一点。你看这个姿势非常好。所以我应该要怎么这样？对，握住，握住，对，握住，对，慢慢往上挺起，轻松一点，身体可以稍微微弯一下。好。对，往前倾是可以的。对，往前倾是可以的，因为它其实这个东西就是让你往前倾，让你靠在上面。嗯，对你也可以把嘎吱窝靠在上面。嘎吱窝有点不太卫生，大家记得垫毛巾哦。对，好，我们现在重点来了。当你在做这个二头使用的机器的时候，可不可以告诉我说我们应该要做几下？10下、15下。哦，你就说10到15下，对不对？对。所以我说，其实专业跟不专业，它还是有一点差距。我们真正的每一组怎么说呢？不是，怎么说呢？不要这样子，怎么说呢？听老师讲话，好不好？真正的专业是告诉你，每一组动作我们都要做10下，知道为什么吗？为什么？因为我们是10下年轻人。很好，对，很好，对。我还想要看，我们就是要做10下，来，可以带我们过去了吗？对，你看看人家姿势做的多优美，你看看，哎呀，搔首弄姿还面带微笑，你看，哎呦，你看看，哎呀，你看那个嘴巴，哎呀，这是，我一看到你，我就想买一匹马。为什么？我想买一个你的肩嘛，对不对？有啦，有10下了，有10下对不对？有，很好，这就是二头的分享，好，你第一次跟大家，轻一点，这个习惯非常不好，不好是重心器材，请小心轻放。好了，当然我们在这边要跟大家讲一件事情，就是说你做的任何器材，记得，因为这是不是你一个人私人使用，
所以你要爱护、爱惜这个器材。嗯，然后你不可以放得太重，也不可以丢得太快。好，为什么呢？因为这你会吓到旁边的人。记得我们要有功德心。老师，我们是不是要提醒大家什么事情？好，我们提醒大家就是我们这一次我们抽奖的机会，对不对？我们会有一次第一次的抽奖机会。我们的抽奖呢，就是分享这一则直播，然后 tag 一位你的好友，就有机会可以抽到我们刚刚说到的那个三刀什么电胡刀，那个电胡刀，飞利浦水洗三刀头电胡刀，你看看吧，是不是？嗯、对，对不对？我好会背，你太棒了，后面那一本全部都给你一个人背，对不对？好，重点不是，重点是他真的可以拿到这个奖品。哎、欸，我们不是随便讲讲，我们今天真的是把礼物送给大家。对，而且是五位哦、喔，不是只有一位，是五位，而且几率是非常高哦。一位，我而且好像不是另外四位由安安来出，对，好不好？欸、另外四位，我在，就是我在请朋友。好了，这样好了啦。怎么样？现在来表示我的诚意。对，你说。我好哥们，那个文馨小姐，嗯，对不对？我今天多送五位。哎呦，好不好？我多送五位来，我一个人来付款，而且呢，而且这样，每一次你们来这边上课，我带大家免费上一个月的课，好不好？潘老师讲的 ，OK， 这样 OK， 掌声可以鼓励一下吗？到 Sky Fitness 这个真的是大手笔耶！你到 Toyota 来，潘老师免费帮你上课，好吗？哇，太好了吧！到 Toyota 来，潘老师可以帮我换轮胎吗？可以，都可以。哦，太好了！为什么叫你运动，你不好好运动？大家都几十岁人，这种鬼话你还当真呢、啊？是要认真一点。哎、欸，我是很认真的、啊。接下来介绍一下，接下来真的我们要介绍健身房，就是还是一样、嗯。我们现在要做的是什么东西呢？你看，我们刚才看到有很多的器材，其实有很多的所谓戏法，人人会变，各有巧妙不同。那接下来我们要做的是什么？这个东西就是我们所谓的真正的胸推。我们有的人做蝴蝶机，他推不习惯，是因为他配合所谓的蝴蝶袖。胸推，我跟你讲，男人的胸部其实是非常重要，但女人也是一样。为什么？那主要为什么？就是因为他在你的感官第一眼给人家的感觉，视觉上感觉会很棒。对不对？穿衣服好不好看？穿衣服对，就像你看，现在我们站在这边那种感觉，跟平的这样没有感觉的。嗯、对，什么叫有感觉？这个就是感觉。那感觉怎么样？感觉要让它雀跃，那雀跃就要跳动啊。当然呢，要教大家怎么样做。来，这是一种所谓的卧推的方法。卧推方法其实有很多人做不同样的方式。你只要轻松的往前推，你的重量呢不要太重，还是一样主数做多一点，重量做轻一点。因为我只想把我的老师可以叫出声音来吗？可以啊，叫我的名，叫我的名。哎、欸，可是健身房常常会有对人家耶啊！重点来了，你知道我们很不喜欢那种在旁边会的男生也就算了，女生不得了。怎么样？嗯哼啊啊啊！不要这样子，真的不要这样，好不好？好不好？健身房在哪里？我说的是内心话。其实我们在健身房看到各式各样的人都有，我相信这个对不对？安吉丽娜也是应该知道，常常有碰到这种对不对？但我本身。然后我们今天有粉丝在问哦，哎，老师，你们的健身房到底在哪里？我们是在哪？我们在北投啊。现在这个健身房是。我们在北投 Toyota 维修厂六楼 Sky Fitness。Sky Fitness 好不好？对。就在大一路旁边。哎，你随时都可以来 ，Toyota 的这个国都就在这个地方。当然，如果你是车主，你把车开来保养的时候，你有喝咖啡以外的选择，就是上来健身一下，哎、动一动。我必须要说，其实你现在都是不用花钱的哦。我们所有的这个，他为了要让我们在附近的居民可以很轻松来这边运动，欢迎你随时来。对，健康是非常重要的，好，健身是非常重要。对，来，我们讲讲，同时在还是要做，所以教大家怎么样做。好，我们今天嘛，说真的，我们必须好好讲说。请你维持这个器材，不要让它乒乒乓乓，也不要刻意发出那些声音。如果你要，你可以把嘴巴捂起来，不要让我们听到。哎、欸，对不起，怎么样捂起来？嘴巴一边做。基本上我都会咬着毛巾，戴着口罩。啊，我知道了，嗯，有没有？安安，你来示范。对哦，安对，示范就对。安，什么意思？示范什么？哦，你说怕你叫出来。对，你示范一次，这个不用出声的，对，很正常。然后搔首弄姿，面带微笑，哎，对，像是正常的，慢慢的往前推，好，然后再示范一个错误的示范，它会有发出声音的时候，是吗？哎，这怎么好意思？哎，真的好意思，讲更直，哎呀，输的，输的来，哎，不要不要，我回去还要好好交代。后面发生什么事情？两个色大胆小的家伙，不是，很难得有这个机会，你可以看到，其实这个是多么重要的。对不对？胸大肌是多么重要的。老师，你不是说要轻吗？你知道这其实蛮重的哈。你觉得蛮重的、啊？那是他的轻、啊。哦，那是刚才我的重量。哎呦，居然你弄得动哎！哇，好厉害啊！哎呀，你没有去丢铅球，可惜了，好不好？
其实好了，那我们就尽快的，我们把这个单元，就是在这个部分，它还有别的健身房，不会只有这些东西嘛，好不好？那还有其他，很大，它其实蛮大的，它有很多的地方。那我们接下来要做的是我们所谓的什么啊？你看，我们常常会做一些。当你不知道该使用什么器材的时候，这个时候我们请一边人站一个，好不好？谁？一边站一个，换谁？换谁？换我啊！换你吗？好，那你们俩，那你们俩各边一个。对对对对对，这样画面会比较好看一点。对，我们先做划船器，好不好？好，先做划船。高先生，我们先做划船器。对，好，在你把脚站好的同时，其实这个动作我常常跟观众朋友大家说，请你记好，慢慢的一样，找你的重量尽量往前推，然后手背夹紧。原因是为的是什么？原因是为的是，当你譬如说你平常在办公室前面一直弯着腰，你在打电脑，你一直驼背，一直拿着手机看，那个时候你没有办法训练到你自己的后背，你可以一定要做这一下，增加一下你后背的这个厚度，这才叫做是男人。但是女生呢，可以维持她后背的线条，可以很轻松的往前搔首弄姿，请面带微笑。先生，孤单吗？孤单吗？不会哈。我发现安安做的重量比我还重、啊，真的吗？你看看，这是老师刚留的重量。对对对，哎呀，我觉得很轻松。你真是个娘炮。对，所以说这个器材，当你看发现这个器材，当他往前做的时候，记得哦，在旁边等的那个人千万不要这样坐在他的旁边哦，这是不礼貌的。如果你这样靠着他，这更不应该，你不可以这样子哦。好，记得不可以。哎，好，那接下来来啦。接下来上杠，好，觉得有点重了，对不对？对啊，因为这样子拉不太下来。好，其实我们上杠的同时，其实是人先站起来之后再往下拉。对，站起来再往下拉。对，尽量对，尽量轻松，放轻松。好，拉的同时轻松，腰背挺起来，很好，很好，很好。哎，对，就是这样。哇。对，可以，可以。好了，安差不多了。对，忙着你继续啊。对，安差不多了，可以了。对，好，然后我们往那个方向走。哎，对，忙着你要加油哈。对，来。要去哪？哎。我们要再继续啊！我们要再继续啊！不要跑这些。老师，我们是不是要去躺按摩椅啊？我跟你说，你看看人家的用心，人家的用心，你看看人家Toyota的用心，他不是让你觉得，哎，你想想看哦，每一个年龄层不同样，在健身房使用的东西都不太一样，尤其是这些东西，当那些人没有办法做到一些很完全的运动的时候，他是不是可以很放松来这边按摩一下？你把车子上来保养的时候，你是不是可以来这边按摩一下？是不是？对不对？我必须说，你要加紧脚步，因为这个时候不会有人跟你 share， 不会有人跟你抢。可是到时候真的人满的时候，可能大家就要排队咯。好，而且他这里还没有限时哎。对，没有限时啊。没有啊，好，你都给送。真的，没有限时，真的。哦，所以你躺下去之后，你可以七天之后再起来，好不好？七天之后再起来干嘛？哦，不用，家人不会来找。太久。好，来，我们一般来讲说很重要的一点就是，我们要让大家知道，其实当你去健身房，很多人就是使用的方式就是在跑步机上面啊，你的跑步机应该是怎么样做？其实都很简单，就像我们安安一样，哎，上去之后呢，把跑步机按好你自己的转速，轻松的使用，慢慢的来。请记得进健身房还没有在暖身之前，请先上跑步机15到20分钟，20分钟之后再下来使用所有的器材。这是我们特别为您介绍，也是告诉你如何去使用在健身房里面所有的器材。哦，对，虽然他没有在跑动，但是他这样动也是对的。所以记得在跑步机上，请维持一个特别的一个平衡。重点是我们有一个所谓的安全夹，这个安全夹就告诉你说，当你在健身房如果不小心突然掉下来的时候，这个健身夹在你的身上，只要是任何的一个地方，它只要离开了，它就不会。继续，对，就会马上停止。但是它应该夹在什么地方呢？它当然不会夹在眼睛上，也不会夹在鼻子上，它肯定是夹在衣服上，对，好不好？对，夹在衣服上，然后当衣服掉下来的时候一抽，哎，很好，然后机器就会停。对，就是这样子，好不好？对不对？这边呢，到底是要夹在什么地方呢？我有一件重要的事情要跟大家分享。好，你说。这个地方呢，刚刚有人问，是在这个北投的大业路跟承德路口。对，而且它这边呢又是地势比较高的一个建筑物。对，你知道在这里健身的话，可以看到很棒的 view 哦。真的吗？对，你看到了什么？我看到加油站。什么加油站？你再往远一点看好不好？啊，往远一点。哦，有没有山？哎呦哎，有没有平原？这个是非常重要。其实我们在健身房里面，我们希望能够看到，就是一目了然，能够看到非常的有山有水，有绿色的东西，看起来就很舒服。心情舒畅啊！对对，好不好？好，我们继续。哎，是，
肩推。对，肩推什么？我们是不是还有一个地方没有介绍到？哦，你要做肩推啊？对啊。肩推是不是啊？这个肩推其实给我做一下，不是我要让你做的。刚才我讲过了，男人的肌房四宝：二头、三角、大奶宝、吃到饱，也就是胸肌跟腹肌。所以刚才我们已经做了胸肌跟二头、三角。就所谓的肩推，这个时候肩推呢，其实很简单。如果你没有这个器材在家里使用的时候，你可以拿保特瓶里面加水，做一个所谓的飞鸟的动作。这个飞鸟的动作就是让你的三角啊，可以慢慢的这个维持。来，肩推的重量一样不要高，你可以找你轻松的方式，只要往上推就好了。老师好强！哎，快别这么说，老师好猛！人生自古谁不强？哎，老师太棒！尤其丹青大家强。啊，老师不是好美，看来看去谁最强？哎，看来看去我最强。哎，两人三起来比强，到底是你强还是我强？好不好？所以这就是一个所谓的肩推的一个方式。那肩推方式，我们还是必须要有人示范。当然，这个动作绝对不会是你，对，又是我。对，那当然，是不是？总是做的很好的选择，哎，真的很好选择。对啊，刚刚腹肌也是在办公室做好了。对对对对，最后一个，对，轻松一点，轻松一点。三角，所以我是应该举手握在这个地方。他这里有两个握把，好，两个握把，两个握把是因为他第一个他的每一个人的身体的身，譬如说手的长度跟角度都不一样，选择你觉得握起来比较舒服的方式，好不好？这样可以吗？可以。好。对，就是这样。好，这就是我们简单的肩推的方式。不习惯健身的时候，有人盯着你的腋下看，对不对？哎，对对对，没有礼貌，真的很不舒服。为什么要这样？这种事情可以约一下吗？分享哦，分享一下，分享腋下，不是分享直播。分享，我们今天就是跟大家分享。对，我们在健哎送电舞刀。哎，我对哦，真的，我们讲讲真的要送哦，是真的要送、啊，不能不送，真的要送啊。啊好的，你看看它，其实除了健身房里面所有的运动器材之外，它还有一些不一样的东西，特别的东西是什么呢？就是我们的飞轮教室。哇！你看看我们的飞轮教室，连飞轮教室都有哎、欸。我跟你讲，真的耶！飞轮教室其实它容纳的，因为它的人数不是这么样的多，但是它却有一个非常好的空间，让你觉得你好像真的在。好像是真的在外面骑脚踏车那种感觉。那通常来讲，我们上飞轮教室呢，其实大家呢就像是你骑脚踏车一样，不用急，哎，就像是你骑脚踏车一样。这个时候先调整好你自己的位置，尤其是当我们做飞轮教室的时候，如何去把它椅背调整好。好，然后我们就像骑脚踏车一样，这个时候慢慢的骑。对，当你好像在爬坡的时候，你就可以把脚抬起来。我们飞轮教练是潘若迪耶。对 ，Come on, come on。增加我们的臀大肌，看一下我们的臀大肌，看 ，Everybody see your cotton， 哎呦哎呦 ，Everybody see your cotton， 哎呦，哦，这个屁股，那个屁股太美了，哇，很健美，很健美，对不对？对对对 ，OK， 这就是我们的飞轮教室，所以跟大家介绍，怎么样可以在飞轮教室有一个很好的臀部。你一定要来这边试一下，我光讲你不会感觉，你要来试过之后才会有真正的感觉。今天潘老师跟大家分享了很多不一样的东西，对不对？这个东西你看，骑脚踏车平常不用去加油，多好。对啊，是不是？花那么多钱，每次在那边。不要停，对不对？不对，不能停。但是要练习，这个也是跟心肺是有关系的，真的，好不好？所以说，请大家其实赶快，这个时间你可以赶快的来，可以来看一看我们这个现在目前最新的。他们这个每天都到几点啊？他们每天营业时间都到什么时间呢？嗯，车主到五点。好、哦，车主到五点。对，好，车主到五点。啊、哦，平常人到八点。员工到八点，车主到五点，所以在五点之前、八点之前，你都可以来。好吧，你都可以来。希望你下次来的时候，潘老师会在这边，因为我明天就会来这边运动了。那你是不是要来？明天会不会来呢？明天我们不一定让你来哦，看你进得来进不来喽。你如果可以碰到我们，那就是你的福报、哦。可不可以讲重点？啊，这是好，重点就是接下来不得了了，我们要训练大家这个不同样的这个每一次的训练。所以说这一次呢，要跟大家分享这么多喜欢的运动器材，是告诉你如何去使用这个东西。当然，我作为一个具有人性化的一个健身房，所以它能够为大家所有人着想，为我们所有的百姓们着想，原因是很简单，你不要再喝了，好不好？这个运动前宿醉是不应该的。让孩子笑，真的吗？对啊，不要这样子。这里是哪里？你看看，告诉我们大家。你看看，这里到底是哪里？我说过，我目前为止没有碰到任何一个健身房可以让大家觉得这么样的放松。它有一个会议室，你可以平常去所谓大家在那边聊聊天，有什么事情可以开开会，讲讲事情。重点是。它能够让大家运动完之后可以很放松的在那边干什么呢？老师，这边都是你的歌哎、欸。我是神射手，哈哈哈哈！有没有？老师，这边都是你的歌哎、欸。对，鱼台烟。鱼台烟干什么？
许飞干什么？胡瓜没大没小，没大没小，他会唱的清调，真的。我跟你说，这里为什么有 KTV 啊？我跟你讲 ，Sky Fitness， 这是 Sky Fitness， 这就是人家人性化的地方。我觉得他们可以把这么好的一个环境给百姓们使用，给我们这个住在这附近的居民使用。老师，你知道他没开吧？我知道他没有开，但是我已经习惯拿了麦克风，我自然就讲话。哎，忍不住我就开始。人生短短几个秋啊，不醉不罢休。东边我的美人那西边黄河流。好，那我等你了。哎，我等你了。各位，哎，我要喝水。各位，直播的观众们，哎，各位，观众们，现在开放点歌。你点歌，潘老师抽中你的名字，他就唱给你听。预备，欸，开始。哦，真的，哦？什么东西啊？一分钟之内，大家点歌，你唱给他们听。我，这比健身简单吧？真的。而且你不是很喜欢唱歌？哎，欸，对啊。对啊。哎，欸，你不是出过唱片吗？对，那不重要，那不重要吗？对啊。你现在健身都念经了。我很想不要这样子。我很想听过你出过唱片，唱两句我们听听好不好？等一下，我要听你唱。你而且我跟你今天直播的朋友，他那首歌，他出过唱片，他出过那首歌很好听，阿里巴巴。他现在28岁，我出唱片的时候是20年，他8岁的时候。大家都以为我20岁。他在听小蜜蜂，好不好？好了，我们不要听这小浪。哎，我们的这个看直播的观众朋友已经点歌了，点好歌。没有没有，我们今天是这样，我们还要送给五位观众，哎，送东西给观众朋友们，哦，而且我们还要选出五位粉丝朋友们，送给他们多两次的抽奖机会。哎呦，五位哦。对，所以现在呢，现在大家赶快留言，我爱 Toyota TV，然后就会有小编选出五位。刚才不是幸运的观众讲一位，现在变五位了。没有，这不一样，所以我刚刚才会搞混。加码，不是不是加码加码，所以我刚刚才会搞混。哦，所以你数学很好就是吗？我数学也不好。真的吗？对，三七多少？3721啊，3721，那77呢？77-49，77-49，98，等一下，98加满，98加满嘛，哎呦，干嘛？讨厌，讲几次哦？不会，好啦，那我们接下来是我们要送的东西。我们现在送的东西是不是？老师，你还没有讲完，你要不要偷瞄一下？我不是啊，我今天刚才讲嘛，就是我们要该送的东西就还是要送嘛。我们送的是，譬如说我们的这个飞利浦的刮胡刀之外，还有什么东西专属优惠的东西吗？他不知道，对吧？还有什么？对啊，没有办法讲。不是啊，不是，因为这个是因为这是你们刚才要跟大家分享的。我来告诉大家啦。对了，反正呢，现在我们的粉丝们下载驱动城市 APP， 这是 Toyota， 并完成车主验证。可以得到飞利浦刮胡刀的专属优惠，你买飞利浦刮胡刀送你飞利浦电动牙刷，就这么简单，好不好？下载驱动城市 APP， 然后你就可以得到这些优惠。哎，对对对，恭喜他的车主们。来，给我给我，我觉得很好，现在一直在问号，问他在讲什么？哎，这是他要送的吗？对啊，他说什么意思？什么意思？来来来，就是运动也不会，这个也不会，然后这个也不会，那个也不会。好了，我们今天非常开心，就是已经跟大家介绍一个这么样一个好地方，那我们有缘分，我们一定会碰得到啊，因为你不一定，我知道这不晓得我什么时间会来，对吧？但我135一定会来。你喜欢这个地方是不是？我喜欢，太棒了，我喜欢，我喜欢那种感觉，很舒服，对，很舒适，好不好？那我希望大家可以一起来。潘老师跟大家分享了这样的地方，如果今天是因为我自己不会去亲身经验或者体验到，我是不会跟大家分享，因为毕竟这方面是我的专业。对不对？我觉得其实健身房这个东西是这样，让大家能够很 relax 很放松。即使你在做完任何的重量训练之后，你看他们多细心多用心的，还给你准备了 KTV。那 KTV 现在播的是那个 Nobody Nobody But You。哦，就是大家都没有眼睛的意思啊，哦，没有关系。所以说，其实我们没有眼睛没有关系，我们有耳朵啊，我们耳朵听得到，对不对？好，所以我今天跟大家讲了，你动作要快。我们现在的地方是在哪里？北投的哪里？大业路的哪里？北投国都的 Toyota 维修厂 Sky Fitness。 好，你动作要快哦，随时欢迎你来玩。那我们现在要跟大家预告一下我们下周的节目，8月8号，在8月8号就会有外国人枫叶式邀请到贾斯汀和那个怎么念达夏，达夏，而且呢他们还有跟着 一位重量级来宾哦，吕如中，如中哥，他们去塞牙齿。哎呀，下一周他们的地方不一样啦。为什么他们为什么他们来就可以去塞牙齿？说逛夜市基本上一定是可以吃东西的，那我们为什么一定要搞这边？对啊，搞这些铁块弄过来。而且我超会吃。你刚刚说了，你的专长是健身健康，但所以这个地方没有把我喂饱之前，我怎么健身怎么健康呢？所以我们吃是非常重要的。刚刚不是吃便当了吗？对吧？刚刚便当还没吃完，不来这边让我们吃便当，何必呢？不要这个样子啊！那我们今天真的。
很开心，很开心，就是谢谢你这个跟大家知道分享一下我们今天喜欢的地方，然后让你知道说该如何去选择一个好的健身中心和一个好的喜欢运动的地方，那就是在我们的 Toyota， 没错，好不好？请记得随时收看我们的 Toyota TV， OK， 我们等你哦，锁定下周的 Toyota TV， 没错，拜拜，拜拜，拜拜。